这个都见过吧？我感觉没人比我再懂爆米花机了。但是我也有个问题，就是一只爆米花机达到0.7个气压的时候，这个爆米花就爆成了。但是如果说这个压力要是达到2.5个压的时候，这个爆米花机会不会爆成爆米花？所以啊，咱们今天就试一下，咱看看这个爆米花机它到底会不会爆炸。好，到达指定位置啊，这方圆500米，别说人了，连条狗都没有啊。哎 ，OK， 点火。把纸铺上啊，你把木头引我看点吧。然后鼓风机，哟，没电啊！我他妈的光想着那一大鼓风机，耳底下没进气的地方。风扇行吗？风扇啊也没电。小风扇用充电宝那种，用充电宝那种。有，我家那一等着，这个好怕它风力达不到啊。这风力，哎，也倒还可以，也倒还可以。拿那个胶带支绕它一圈，加碳，行了。一点用不管吗？还不这个自然风大了，不行，我想办法插电。给了家里插排毒，一个个往那接，慢慢往那铺吧。OK， 加点碳。OK， 哎呀，还是个活王，来，有点少吧？再来一下子，加入爆米花。OK， 压力表正常。等会儿我加个机位，放这里吧。哎呦，有点热呀，这压力表没法拍嘛，在这里看不清吧？这一个机位不大够啊。你把你手机给我，你给我滚！我再加一个。烤爆炸了，真是！烤爆炸我再给你买一个。这再加一个，崩回来再买吧。哎呀，好，话还是不得够我，咱是不是碳烧的太快了？再加点碳行吗？一会儿等到这个气压到0.7能爆爆米花的时候，咱再跑啊。好，还没压力了，现在。来得及，0.7是正常爆那个爆米花的那个压力，我特别期待，它到底是会炸还是说是什么情况？哎，上压了。哦，里这。等会儿，快跑！你都跑得最快，再远点，太吓人了这玩意儿！你那个车又不是防弹的，你在那弄啊？我不敢看了，兄弟，这玩意儿咋心里都发毛，你知道吧？哎呦，就完了！哦呦！开了，它强行鼓开了，先把火灭了。电子烧没了，我看啊，也就是这种结果。噗！哎呦，里边爆米花没蹦出来啊！所以说这个东西它还是不会爆炸的，是吧？这么厚，它得接近1公分半的那个生铁的厚度，我寻思它炸开也不大现实，太厚了这玩意儿。也就是说这个东西危险性也就能回事吧，所以说玩这个东西啊，还是没什么危险性的，我觉得，顶多就是吓一跳，费电子。